五哥俩同在影视圈，一个呢是著名的导演兼演员，导戏演戏都是相当的霸气，而另外一个呢则是影视剧里朴实好男人的形象代言人、这哥俩在事业上是相互扶持。你说人家家怎么一下就出了两个又会拍戏又会演戏的人呢？那姜文的上一部电影呢，姜武也有参演，那下面姜文的新片一步之遥马上就要开拍了，是不是姜武还会助阵呢？您还是会参加那个姜文导演的一步之遥吗？会。您在里面演什么角色呢？先不说，先保密。作为姜文的弟弟，姜武继出演姜文上一部电影之后，再次确定参演姜文执导的下一部作品《一步之遥》。而电影《一步之遥》自年初宣布启动后，就一直迟迟未开拍。前不久，导演姜文更表示，女演员难选。这段时间一直没开机，是因为已经都定完了。具体是几月开机呢？9月16号吧，差不多。是在上海吗？在北京。女演员能透露一下是谁吗？不能说。根据片方发布的消息，葛优、王志文、文章等男演员已确定加盟《一步之遥》，但女演员方面，除姜文妻子周韵以外，还没有其他消息。而不等我们的编导追问角色、戏份等信息，姜武就急匆匆地摆手赶赴下一个活动。关于影片的最新进展，本栏目将继续关注。